煎台上料理各种食材，员工忙到不可开交，早餐时间人手真的很吃紧。现在不少早餐店都改用扫码点餐，但却有民众抱怨太不人性。网友在社群上发文表示，早上去跑步没带手机出门，到了早餐店等了20分才入座，却因为没带手机不能扫码点餐，被店家请出来，只能乖乖找下一间店。这问题在店员吧，应该不是在这个 QR code 的问题。所以如果说你是小吃店的话，应该都要可以接受，包括零钱都可以吧？应该你这个弹性要大一点嘛。服务员会教你。我的年纪也很大了，我都75岁。越来越多店家为了节省纸张，选择扫码点餐搭配线上支付，绑定 Apple Pay、Line Pay 或是台湾 Pay 才可以支付订单。我们现在就只能这样线上点餐吗？现在我们在家里面就可以先点，就不用在现场等。来的时候会帮他点餐，找个空闲。记者实际前往其他早餐店，店员表示，为了节省等待时间，全面改采扫码点餐。但是遇到长辈不熟悉操作，还是会协助，不会驱离客人。而现在也有不少停车场采用一卡通及悠游卡支付，不收现金。不知情的驾驶在入场后反而出不来。我遇过就很不方便，对，非常的不方便，需要。就是它的机器至少还要有投币式的。不少民众表示，改采用扫码或行动支付，应该要有相关配套措施，才不会因为方式改变引发更多争议。三新闻王秀、王佩华台报道。